OK 啊，咱们做上一个 JDBC 的工具类啊。工具类呢，就是可以方便别人直接获取呢我们的数据库连接对象，避免你怎么样反复的写一些个重复率过高代码，没有意义。好了，那这样我们建一个包啊，建一个包，这个包名咱们改一改啊，这个就叫做，哎，就这样写吧，叫做点啊 ，JDBC util， 这个 util 呢，啊 UTIL 就是工具的意思啊。好，咱这里边呢建一个类，就是工具类，哎，按一个 JDBC 的 utils 啊，就工具类。好，这个里边实现一个 JDBC 的工具类。这工具类呢，要求大家呢，就是方便别人简化嘛，要求你呢定义一个方法，可以直接返回呢数据库的什么呢？连接对象就可以了。因为你发现以前我们做案例啊，是不是这个东西基本上都是不变的？剩下的 SQL 语句呢，执行者结果集可能会有所变化，但这个连接的部分呢，是不是几乎都是一样的？对。所以我们就写工具类，你想用这连接调我工具类就完了呗，啊，就没有必要说你自己再去写了啊。所以这里边呢，我们来啊，既然是工具类嘛，第一步先干这个事儿，干嘛呢？我先把构造器给你私有了，因为工具类一般情况下都是静态直接调用的，不需要对象。不需要对象呢，那我就不让你创建没得了吗？私有了啊，这里边，哎呀，我做了啊，做什么呢？很简单，定义静态方法，返回数据库的连接对象即可。OK， 那这个很简单哈，就搞一个方法吧，静态的啊，public static 返回值是 connection 接口类型，方法叫做 get connection 啊。好，只要你一调这个方法，我就给你返回一个什么数据库连接吧啊。那 return 谁啊？你有连接吗？没有。所以在这里边呢，我们先这样做哈，在类的成员位置可以先怎么样？定义出来连接哈，来 private static 这个叫 connection 类型的变量 con。好了，那我这样是不是写了这么一个静态成员啊 ？OK， 那么在这里边呢，我们写上一个，看好了啊，写这么东西，这是在干嘛？静态板块啊，你看我在干嘛啊？哎呦！啊，点 full name 啊，这里边是谁啊 ？com 点 mysql 点 jdbc 点 driver， 就是我呢用这个静态代码块啊，就已经把这个 con 变量做好了啊 ，driver 好了，然后呢我们就开始做这些事情了啊。什么事情呢？你认为我把这些东西粘过来，你说好不好啊？好吧啊，不写了，写太多遍了，一粘就完了。那这个 con 还需要再声明吗？不需要了，因为你在这个成员位置是不是已经声明过了啊？这异常怎么办？静态代码块往哪抛异常？抛不出去啊，所以这块给来什么呢 ？try catch 啊，这个异常跟大家说一下，这个很有这个说法啊。你捕获呢，一般都捕获什么？这个异常啊，你捕获完以后，我问一下，如果真的在连接数据库当中出现了异常，那这里边就有一个问题了啊。你别的还需要再做吗？你玩数据库的目的就是从里边存取数据啊。如果连接都失败的话，这样的直接给它抛死中 new 一个 runtime， 意思就是停下来别动了，好吧？你可以打一下异常的信息，然后加上自己的一个消息，告诉他数据库呢连接失败。所以你说这个是吧？这样做的比较合理的啊，那你 C1 就被赋值了，那这里边就返回谁呢 ？C1 啊。所以你现在要是想玩 JDBC 的话，是不是一调这工具类是不是就完事儿了啊？就没有必要怎么样呢？每次都写这些倒霉的东西。但是你发现我这么写啊，
也有一些问题啊。什么问题呢？跟他那讲义里写的不一样。他讲义里边说把这些变量都干嘛了？啊，他把这些变量啊都给做成了静态最终。但是我说一下啊，这个做法呢，我就写到这儿了，你自己可以去试验试验啊。这些东西能不能通过配置文件读出来啊？你拿一个键值对嘛 ，properties 嘛 ，I/O 一读嘛。那这个好处就是，如果数据库的 IP 换了，密码换了，我说不用动源码啊，我直接改配置文件就完了呗，是吧？哎，所以这个部分就留给你去做了。我问你，你说这东西写哪儿好啊？啊，就是写配置文件是最好的方式啊。但是如果现在不考虑配置文件，我这种写法和他这种写法，你知道谁的更好一些吗？我这省资源啊，当然这种写法也是 OK 的，也没有问题啊。所以这两种做法呢，你都可以去尝试。啊，那这工具类写完之后，咱们怎么样？就测试一下。好了，那么我就在外包里测试，我不在这包里测试，再新建一个包，叫做 demo 3。好 ，demo 不是3，2就可以了。好 ，demo 2里我写个测试类，是不是可以测试一下？你看啊，就是 test JDBC utils， 就是我要测试一下这工具类啊。要测试这个工具类呢，你注意，这工具类里边是不是直接就拿这个返回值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就有了，我直接静态调用了 ，connection con 等于 JDBC utils 点 get connection 完了。那么这个类是不是我自己写的工具类啊？那下边就可以干点事儿了。prepared statement PST 等于 con 点 prepared 字符语句是吧？select s name from 是 top。其实我这么写呢，就是没单独写变量，直接把 SQL 语句呢就写在了这个方法参数里面也可以的。from 好了，那我就来一个结果集吧。result set rs 等于 pst 点 execute query。好，循环了啊。while rs 点 next。在输出结果的时候，你注意了啊。我之所以这么写，你只能拿一个列，你拿不到别的数据啊？为啥？你又没查别的列啊？你这样你不能写 ID 啊，写 SID 就毁了，这没有这结果啊。OK， 抛一下异常 throw 啊，那我就运行一下啊。啊，这结果是不是都被打出来了？但你发现呢，有问题了，啥问题？关呢？这关我觉得呀，也是重复代码，所以呢，我能不能在工具类里边写几个关闭方法呀？可以啊，所以在这里边呢，我们还要写什么呢？写关闭方法。OK， 那这关闭方法你注意啊，打关呢？这样关啊，写关闭方法 ，public static 方法名就叫 close 可以了啊。当然这也没有返回值，关了就关了。那问你关的话，你猜的有可能关谁？啊，有可能关闭连接对象，有可能关闭数据库的执行对象，这是肯定的。还有可能关闭谁啊？接管集嘛。所以这个方法的参数就是 connection， 是吧 ？con 啊，然后还有谁呢 ？statement stat 啊，还有谁呢？就是 result set， 就这三个东西是不是都有可能被关掉啊？所以这里怎么办 ？con 点什么 close 啊，但是这 close 方法呢，它抛异常，到这儿你应该想到 IO 了，啊，想到 IO 了啊，这儿怎么写呢 ？try 啊，这样写吧，先判断，如果 rs 点不等于空，那就要干嘛呢？走一个 try 啊，这里边是
rs 点 close 这里边就 catch 了捕获 circle exception。好，那么这个大括号里边我就不再写东西了关于一个了，不行。复制和复制哎呦，这么多呢。那这边就改成STAT， 改是可以了。那有人说这个 if 都能被执行吗？可以的。C1 这边是 C1 好，那我这个其实调用方法是不是都可以关了如果你关的时候，如果它关的时候有异常的话呢，会影响下边吗？不会的我这儿毕竟没抛预定时你这抛预定时就不行了。你这抛预定时的话，说下边是不是都停了好了，那么现在关闭可以怎么办呢？也调工具类了吧 ？JDBC utils 点 close， 你把这对象一传就 O 了。但是这有问题，你得传谁呢？传它因为这个 prepare 的那么的接口是它的子接口，但是这个方法不全。有的时候咱做增删改是没有 result 的，还得写一关闭，复制一下，好吧？这关闭呢，今天就不再要求了，你可以自己选择性书写一粘贴，这方法呢不关谁不关 RS 嘛那就把这第一个怎么样呢？删掉就可以这是不关结果集那么这俩方法呢 ，close 呢就构成了重载。好，这就是一个工具类可以帮助我们去关